马里欧来喽，又来带大家一起发财了。以太坊推出在质押级 EigenLayer。EigenLayer 是以太坊上的一组智能合约，允许共识层 ETH 质押者选择验证构建在以太坊生态系统之上的新软件模块。通过选择加入 EigenLayer， 质押者可以验证多种类型的模块。毫无疑问 ，EigenLayer 开创了一个无需可创新的新时代。在这个时代，我们可以依靠 ETH 在质押者。通过 EigenLayer 提供的安全性和去中心化，现如今 EigenLayer 的总锁仓价值已突破120亿美元，潜力无限。接下来，马里欧还会为大家继续深入讲解的，请大家持续关注。最后，就请各位点赞订阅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